流星雨又来了，年度三大流星雨之一，双子座流星雨。你有没有觉得每年都有流星雨呢？或者是每个月都有流星雨？新闻报道每个月都会说啊，这个月又有流星雨出现，这个是真的还是假的呢？其实这是真的，在现实上，每个月都几乎会有流星雨的出现，只是每个月流星雨的大小有所不同，从几颗到数百颗都有可能发生。每个流星雨有每个流星雨不同的特色，有些速度快，有些速度慢，有些呢数量比较多，有些可能一小时只有几颗而已，有些它的流速比较快，有些比较亮，每个都有每个不同的特性。今天来介绍年度三大流星雨之一，双子座流星雨。有双子座的吗？欢迎举个手咯。对了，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请记得订阅跟分享我们哦。流星雨，流星雨是什么样子你知道吗？流星雨主要是什么成分你知道吗？流星主要的成分是宇宙的尘埃、灰尘或是小石头，这个就是流星雨的本质。而在宇宙中怎么会有尘埃跟灰尘或是小石头呢？其实这些东西是谁留下来的呢？造成这个东西主要就是彗星咯。彗星其实是太阳系中一直移动的一个物体，彗星通常有几个东西所构成的，岩石、灰尘、水、冰之类的东西。当彗星进入太阳系的时候，因为太阳的热会慢慢的瓦解，这时候它就会沿途掉很多东西在它经过的轨道上，例如一些小灰尘或者一些小石头。当它经过这些地区的时候，它会边走边掉，边走边掉，会掉在它的路上。这些东西会因为它的重力的关系聚集在一起，当地球接近它的轨道的时候，就会一次大量把它吸引进来。而这些灰尘呢，掉到大气层的时候，经过燃烧就会变成流星。如果掉的物质很大的时候，你会看到流星会冒火或冒烟，这时候我们就称为火流星，这是一个很巨大的流星。前几天在 Twitter 上有人拍到一个很大的火流星穿越整个上空，非常的惊人。我会把相关连结放在说明的地方，如果想要看的话可以连结过去看哦。一年一度的双子座流星雨今年会出现在什么时候呢？2019年的双子座流星雨应该会出现在12月13号到15号之间的凌晨，今年估计会比较多一点点，大概在140颗左右以上的流星。不过呢，今年会遇到一个很大很大的问题。首先，今年会遇到一个很大的月亮。有人会问说，月亮有这么严重吗？如果你有看过星星的话，你会发现月亮是真的很严重。因为有一个俗话说得好，月明星稀，月亮的光害其实会造成星星的减少。这时候月亮越大的时候，星星就会越少，流星也会越少，也会看得越少。所以呢，今年的双子座流星雨可能会不像往年的那么壮观，因为它刚好遇到满月的时候，月亮大概8点从东方的天空起，月亮大概在黄昏的时候会从东方的天空出现，晚上12点的时候会到天顶，大概到凌晨8点的时候又会从西方的地平面降落，这时候整夜都会在天空，所以它会影响到整个流星雨的亮度跟品质。 OK， 你有拍过流星吗？如果你想要拍流星，你需要准备什么东西呢？通常如果你想要拍流星的话，我建议你需要有一个可以长时间曝光的相机，或者是可以定时的相机。好，大外面的大部分的相机大概可以定1秒钟到30秒左右的时间，甚至有些是可以用 B 快门的相机，这个就会有助于你去拍摄流星。通常流星的拍法就是利用一个脚架、一台相机、一个快门线，利用长时间曝光的时候拍下流星划过去的瞬间。当然如果你有镜头的话，最好能准备光圈越大的镜头越好，因为流星的速度很快，通常不到1秒的时间，所以你会用长时间曝光去捕捉它划过的痕迹。在背景的这张照片是我在大学的时期天文社的时候用底片去拍的流星，非常的漂亮吧？有机会到野外可以拍流星哦。
今天聊聊吧，聊一下2019年的双子座流星雨。如果想去看的时候，记得去找一个光害比较少的地方，少一点路灯，少一点空气污染的地方，高山或者是海边都可以。这时候往双子座的地方看，你可以看到流星雨喽。感谢你的收看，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记得订阅跟分享我们哦。我们下一次见喽，拜拜。